肺结节3毫米，慢性咳嗽5年，咳嗽咳痰，需要治疗肺结节吗？这种情况挺多见。有的朋友是因为慢性咳嗽咳痰到医院做肺 CT 查出肺结节，还有的朋友也没有什么症状去做健康查体检出肺有结节。我最近看一个老太太，今年是63岁，她是因为慢性咳嗽咳痰去医院做 CT 检查，医院说你有3个毫米的肺结节。因为有肺结节，所以老太太害怕，她怕将来出变化，找中医吃草药调调。来了以后，咱仔细问问她的症状：咳嗽、白痰多，晚上有时候躺下上一口痰能憋醒。另外胃没有大问题，饭量老了，它减小不是事儿，大便小便挺好，上焦也没有那么些个热象，像口苦口干等等，睡觉也不错，外表也没有那些个表征，出汗、怕风、怕冷等等表现。针对他的这个症状，你看舌脉是什么样的？舌头看上去淡胖有压印，脉沉而弦。大家看看，它是一个上焦咳嗽寒痰病根下的有一个肺结节。他这些难受的症状跟那一点点3毫米的肺结节没有关系，只是体检查出有结节而已。但是我们中医看来，我们身上的湿气、水遇热炼成粘痰，再下去就是痰核。那么就是说，你现在有痰饮病的咳嗽痰多，那么你这个结节是因为痰炼热炼成痰核长得小的结节。那么大家看，他的慢性咳嗽咳痰和肺结节是一回事儿。针对这种情况怎么治？表症没有，中焦下焦没有问题，上焦没有热象，这只是一个咳嗽寒痰，舌脉也很支持这个问题。我们怎么给处理？治理治寒痰呗，化痰为主呗。老杨给他用的干姜甘草汤打底，临肝五味姜辛下杏汤。这是张仲景治疗慢性咳嗽寒痰小青龙汤以下系列方表症解了以后治里边寒痰的重要方子。吃了几天就不错，连续吃一段时间，咳嗽咳痰好了，但是复查肺的结节稍微小了一点。这肺的结节这个寒痰痰核吃起来比一般的痰要难治。另外他吃的药又少，化痰散结需要时间。朋友们，你说对吧？再见。